当传统互联网平台垄断、隐私泄露、利益失衡等问题愈发严重， Web3.0 作为革新者，正通过区块链、密码学、分布式、共识机制、算法公平等技术，以摧枯拉朽之势站上历史舞台。 Web3.0 时代已然来临。 Web3.0 时代有两项重要的基础建设，一是实现价值传递的交易所，一是实现分布式存储、保护数据和隐私安全的数据中心。新比特集团作为早期布局 Web3.0 的高科技产业集团，凭借敏锐的商业嗅觉，在两大基建上均付出了巨大投入。新比特 Newbit 交易所由顶级区块链投资机构注资1亿美元，其团队核心成员来自全球顶尖科技金融企业。作为全球首家数字资产物链交易平台，新比特为用户提供了广泛且全面的数字资产和服务体系，助力用户在数字资产市场中实现财富增值。新比特数据中心是基于多种分布式存储技术建设的新型数据中心，目前在亚洲及欧洲多地建有多个数据中心，实现高吞吐量、高安全性、高隐私保护的数据存储。同时，新比特数据中心还通过创新的技术手段实现一机多能，进一步提升产业价值。近年来 Web3.0、 数字资产、加密货币等概念备受美国资本市场热捧，加密矿企比特小路上市估值超过12亿美元，美国数字交易所 Coinbase 上市首日上涨31%，市值一度突破1000亿美元。新比特集团也瞄准了这一契机，启动 SPAC 上市计划。 SPAC 是美国资本市场特有的一种上市形式，区别于传统 IPO 上市和借壳上市，其创新之处在于先行造壳，募集资金，成为上市现金壳公司之后再进行并购，使并购对象成为上市公司，其主动性更好，成功率更高，具有时间快速、费用少、流程简单、融资有保证等特点，对投资者和目标公司来说都具有较大优势。英国的维珍轨道公司、贝壳找房、京东健康、法拉第、未来等企业均通过 SPAC 方式成功上市。若赴美上市成功，新比特集团有望凭借 Web3.0 多产业集团的优势，成为万众瞩目的高价值概念股之一，缔造 Web3.0 行业上市的市值神话。